十几米深的潜水泵突然就不上水了。在压力罐这一头测一下电极线，万用表电阻档直接测水泵的这两根线，没反应，表没反应，要么是线断了，要么是电极烧了。把这个水泵拔上来了，看一下它这个电源线是有接头的。客户说才接了不长时间，就从接头这个地方把它掐断，然后再测量水泵电机，还是不好，还是不通，他这个得换新水泵，烧了。水泵坏了应该是很正常的现象，那和电压有关系吗？去看一下他室内的电源，在这里有个压力罐，水泵的这个电源线220的电源要接到压力开关，就是通过压力来控制水泵打水或停水。它需要接一个电源，这个电源在这儿。嚯，还是一个老式的电闸刀，那就用新式的电笔来测这个老闸。测近线对地电压，哎，超过了300伏。这边是200多伏，不正常。火线正常是220伏，这个超过300伏。我现在是穿着绝缘鞋，站在板凳上，居然能测出火线对地超过300伏，而零线应该是0伏，现在是200多伏。这是线路不正常，不是电笔不正常。再往前测，前面有空开，还是用电笔测量对地电压，不正常。火线显示 OL 就是超过300伏。对地电压不正常，测零火电压呢？正常的220伏，所以说他们家的电器还正常用电。再去看一下户外的近线，因为这种现象我既然发现了，我都想给他找一下原因，看能不能处理一下。这是每家每户挂的一个电表箱，曾经虚接烧过。在这个地方测量一下进来的火线电压，超过300伏。也就是说出问题的点在别的地方，每一个电表箱都是从杆上下来的。怎么找？三相四线，三根火线一个零线，这种现象就是某一项火线接地了，对地漏电。但是这种怎么找啊？这路线带多少家也不知道，漏电的点在哪更不知道。每一个电表箱都是下来一根火线一个零线，前后两个电表箱下来的火线可能就不一样。那看一下这个电表箱的火线，还是超过300伏，超过300伏就显示 OL。 电笔是测的对地的电压，所以说测零线带电有可能是大地带电，与零线形成电位差，所以说现在基本上可以确定是有漏电的线路。再往前看看，接一或一零进来了，零线带214，火线呢？就这一项对地漏，对地漏没了。火线的对地漏成21伏了。它这里边是个漏电保护器，如果下面的分支线路有漏电的，它会跳漏电保护器，所以问题还得往前找。这个村里边跑了两路线，看看这一路线有没有问题，找个电表箱去看看。如果不是一个变压器出来的，应该不受影响。看看这一个，测的12伏，这个应该是零线，12伏。再看一下火线，火线正常210，那它这是两个变压器出来的线。有问题的这路线就是从这个变压器出来的，去变压器这测一下，上面是变压器，测一下它这个架子是接地的，带180伏的电，接地都带180伏的电。再测一下这个中心点接地线，火200伏。这种故障现象就是有一项火线接地了，对大地放电。关键是接地的地方在哪呢？你看它有电压，但是用浅表掐，它还没有电流，电流很小，0.1安。相隔100米这个地方还有一台变压器，这是另一个村的变压器。变压器的零线和外壳
也就是咱们常说的中心点，它是接地的，通过接地牌是接地的。测这一个上面都没有，没有电压，它这个线路是好的。变压器出来的线都这样，这飞了一路，这飞了一路，那飞了一路。刚才给姑娘所的师傅打过电话了，一会儿过来人排查。这路线往那走有几个小工厂，还有一些大棚啊、菜地啊啥的，去那边看看。我先看看能不能发现问题。从那边过来的，这边接了好几路，走拐的电缆线。从杆上下来的电缆线，直接用浅表掐电流，掐整个电缆线，看上面有没有电流。如果有电流，这个电缆线是漏电的，没有是零。那还得往下一路走。从那边，这边有工程，已经排查到这一块吧。进屋了。你看测的现在你都分不清是零线还是火线，一个电压高一个电压低，高的并不一定是火线。看一下它的上面的配电箱吧，这么多，180，39，这个应该22的漏的就是39了，这个超过了32伏，这个超过32伏，这个零线在这带180的电，比我家大吧？比你家的39伏，这一箱是有问题的，这一箱电有那么多，这箱电一火一零。漏1.2安的电流，不漏电，这路线像是漏电的。这过来，到这，就是这一火一零，这一火一零。漏1.2安的电流，上面7.9安，6.7安，7.3。6.6，火线出去7.4，回来6.6，这箱是漏电的。这箱是漏电的，干嘛呀？这箱顺着这路线出来以后，接入了这个配电箱，配电箱又分了好几路，这是哪一路在漏电呢？是不是它的问题呢？先用电笔测，这是火线23伏不正常。应该是220伏，零线190多，现在测是不正常的，把电闸断开以后再测。刚才23，现在是220，正常了。这个红色电笔带数据保持功能，所以判断它后面的线路是有问题的。这个时候再回到屋里再测一下这个主线，看看三相电。这个正常220，零线还是带电压30多伏，这一路正常，这一路变低了，应该是220，现在190多，也就这一项还是有漏电的现象，这个漏电的现象不知道在哪。这一项刚才30多，现在220正常了，外边的那个电闸一送电它就变低。再用浅表测量其他的电缆线，没问题，这几路新拉的电缆线都没问题。还是用同样的方法掐每一路的电流，零火线一块掐，这根线是有问题的，1.4安的电流，
就是塔路店。这样顺着这个线找，不会是水泵吧？还真有可能是水泵。你看这个线，又是接的一个水泵。水泵在漏电呢。水泵或电线漏电是对大地漏电。这个后期的处理让他们来协调吧。我只找到原因就可以了。如果把这个总闸拉了以后，看那个零线带电的线箱还有没有，断开这个总闸，再测，没了。哎，不对，它这个电闸是断零的，测电闸近线零线还是带电的。问题还是出在上边，所以这个问题越来越难搞。但是可以确定的是，这一项电是漏电的，用电笔能测出来。这一项194。这个数加上零线带的电压正好是220，我不知道能不能这样说。你看火线196正常是223、220、194加上26正好是220，所以这项还是有漏电的现象，但是不知道在哪漏的。这样也就排除了它下边的线路是没问题的。所以说用电笔如果测的零线带电，那有可能是火线对地在漏电。拆掉水泵之后再过来看一下变压器这一块，地线带电的现象还有没有，刚才带180多伏，现在带22伏。地线就是零线，零线就是地线，它在变压器这一块是接在一起的，所以测的还是带电。那找到那个漏电的点解决了，这个接地就应该是零了，零线也是零。所以说这个数线电笔很方便，我放在了左下角小黄车，需要的师傅直接拍就行。这个红色款带数据保持功能，接下来的排查更麻烦。不过现在火线的对地电压现在是正常了，但是零线测的带电压的现象依然存在。但是这个零线带电的现象一会有一会没有，它是变化的，这个有可能还是一台水泵在漏电。夕阳西下，我也该测了。那今天先这样了，我得回家了。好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